我叫冯顺成，今年72岁。这家小广东乐器修理铺，我已经经营了21年了。好了，恢复了。这个店面积10.5平方米，200-300把琴。我自己对这个技术要求我很讲究的。一把琴送进来，我先有一个方案，然后我要等这个感觉最好的时候做。如果心情不好的话，做出来的东西两样的，那个手用力肯定不均衡。所以如果一着急或者心情不好，肯定做不到这个。所以进来的人我都跟他们说清楚，我要花很多时间，因为我心情好了我再做，心情不好我不做的，你认可吗？认可的。好，所以人家跟我提的要求，我做出来肯定比他的还要好，我就这样的。因为这是一种非常高级的享受，老开心。我修琴时间最长的一把琴大概1年多，因为它这上面的材质我在外面挑选，一直等机会。我每个星期五都到旧货市场去淘的，终于有一次淘到了，我就帮它修复了。我修过一把是明朝的一把乐琴，500多年。就拿到手里就我非常激动，就有好像能摸到500年前的那种手指的温度。它因为弹上有很多痕迹，这种感觉说不出来，反正就说，哎呀，这种感觉。所以就提醒自己，千万不要乱弄，千万不要无缘无故的给它加颜色，修旧如旧，这是我的宗旨。最近我修了2把小提琴，印象很深刻，因为他来了的时候是琴的碎片，他一进来就跟我说，他说老师，你帮我把它复原，不计代价。他说我主要是纪念我的外公，然后我给他比较低的价位，因为感动了嘛。1个月以后，这个女孩子来取琴了，我把包递给她的时候，她打开就哭了，然后我就拉给她听，她非常感动。她说：“哎呀，这个声音，我就想起外公了。”她说，她外公以前是做那种核潜艇那种设计师，然后有一个德国专家送给他一把德国的琴。我在1961年的时候把我家里钢琴拆了，那时候想学，我妈那次打得我特别狠，我真的喜欢就拆东西，什么都拆，好玩呀，特别好玩呀。这个螺丝研下来就找不到了，照相机那个蔡司照相机多贵啊，全部给我弄，拆东西的感觉最好，所以我会成就我现在。大约1986年，澳大利亚有个职业吉他学校，我去学吉他，学了半年，我就问老师的，我说我这个水平在世界上属于哪一个等级的？老师朝我笑笑，他说中下。我一下子就一盆凉水浇到底了。中下我这辈子不能翻身了，我马上就不学了，我改专业，所以就学了乐器制造跟维修。因为我想做一件事情，我一定要做到极致的。在你思考做这件事的时候，你自己评估一下，我能做到吗？比如说像弹琴，我做不到世界冠军，我不弹。但是在修琴方面，我自己非常自信，我可以做到非常非常的完美。现在每天呢，就是半个小时我要玩一下，因为修到这些东西了，我就要摸一摸。脑子里有一种音的概念，是要改变哪些东西。我在国外看到很多维修的大师，他们那个演奏的水平都不亚于专业的人，所以他会有这么高的造诣。因为有这种感觉了，你听得出声音微小的区别，你要听得懂怎么出好的声音了，你才会朝这个方向去修，要不然你修不好的，你就是样子修好了。我记得我们小时候有一篇课文叫《小猫钓鱼》，所有的小猫都在钓鱼，只有一只小猫在抓蜻蜓。我就是那只抓蜻蜓的小猫，我做我喜欢的事。